位於南區鹽埕路的白雪社區活動中心，雖然外觀看起來真新，不過卻是一棟40-50棟的建築物。該活動中心在民國113年設定做內政部牆，有着衛福部補助200萬，市府社會局配合款1300多萬，一直到去年中來完工驗收。不過只敢做外牆的開窗、剪力牆的補強。內觀的廁所甲個壁岩卻攏無處理，引發議員林美妍的不滿。上午邀請了相關單位來會勘。白雪社區活動中心正好位在鹽埕的中心點，很多老人家都這個使用率非常的高，偏高。那既然要就是安全，就是節後的一個安全的，我們在做一個改善之外，我們也希望在座裡面能夠做個修繕，完整的空間，把這個社區活動中心能夠活化起來。但是在114年的時候，就是整個結構完成以後，我們發現既然裡面的修繕完全都沒有做，讓我們覺得很多的一些長者市民都覺得說這個落差太大了。雖然我們看到是1樓是有做部分的一個修繕，但是從2樓、3樓完全都沒有動，像廢墟一樣。所以我們期待了整個就是錢要花在刀口上，而且要一次到位，1300多萬，我們不希望成為水漂。議員表示，市府開了9000萬，結果只敢做外牆的內政部牆，內面的廁所甚至連門攏無，加上當初還有剩餘款200多萬被收回。議員批評，為何未用起來做室內的修繕？批評根本是無想要讓里民來使用。我們很期待1000多萬裡面這個所在上來這會當使用啊，但是我們有看到，在一開始動工的時候，秋修裡面做的時陣，我們的理事長講我們只是做外牆，裡面我們都完全不懂，我們不動它，我們才會緊張啊。200多萬，你就讓它繳付，你擺明就是要還原嘛，你擺明就是你現在你講外口搞要偽裝嘛，你來解決不能會處理嘛。叫我們專案提報，我們有資料。那時候你們都還沒有發包，那一天他有在場啊，議座有在場。如果說要講這個，那時候去年的部分連發包都還沒有發包，那個 timing 很重要。那時候我們根本不知道會有什麼結餘款，我們有跟他建議我們社會局對工程不是專業的。主持單位是社會局，因為是社區活動中心。包括我們的江副市長有特別說，請我來了解。看看回去怎麼做一個比較完整的處理。當然，重點還是在經費啦。對此，市府社會局承辦人員表示，剩餘款被收回是因為使用的科目無同，加上200萬以上，愛的新興的項目編列有算。對此，民政甲社會局嘛表示，將召回建議，預計以着分年甲分老站來改善。台南新聞林英根採訪報道。